各位观众朋友，提醒大家一定要赶快做好防台准备，因为这颗开米台风啊，它可以说是来势汹汹。我们先来看看现在的雷达风场，大家可以发现呢，其实它的外围环流已经都开始扫到我们台湾的本岛了，因为它的暴风圈已经在今天凌晨2点钟的时候碰触到我们宜兰还有花莲的陆地，那它现在呢正是在持续的往前进当中，预估最快的话就在今天晚上到深夜的时间，它的中心就会碰触到宜兰或者是北花莲的陆地，而且提醒大家因为它的中心如果碰触到陆地的话，非常有机会呢，可能跟地形会产生一些交互作用。到时候呢，它可能在稍微中心往南调一点点，又或者是说呢，可能是在原地打圈圈。所以，尤其是在今天晚上到今天深夜的时间，宜兰还有北花莲的朋友一定要特别注意。这个时候呢，刚好就是台风中心范围在通过的时间点。这个时候呢，当然就是强风豪雨的时刻了。而且呢，它在受到地形作用的影响之后非常有机会停留在台湾的时间会拉长，也就是说呢，它当时在登陆之后，有机会在这里打圈圈，打圈圈的时间呢，可能会再拉长2到3个小时左右。尤其到今天深夜到明天凌晨，会是它影响我们最明显、最剧烈的时刻，也提醒大家一定要特别注意。来看看现在的警报单现在来说，海上台风警报、陆上台风警报都在持续发布当中的。那海上台风警报的范围呢，就包含我们附近的各个海面，还有巴士海峡。那现在呢，台湾整个陆地几乎呢都在发布了陆上台风警报了。我们来看到它现在的位置呢，离我们越来越近，宜兰的东南方只有240公里而已，所以最快的话呢，就在今天深夜的时间，它的中心就非常有机会登陆宜兰或者是北花莲。时速上面来看的话，稍微是转快了一点点，11转16公里的速度。而且呢，其他现在处在的环境还是非常有利于它的发展。所以目前的状况来看呢，它不排除在接近我们的过程当中，还有机会可能在增强。我们来看到它现在已经是中台的前段班了，近中心最大风速每秒就是45公尺，那还是非常有机会，它在靠近我们，甚至在登陆我们的时候，有机会近中心最大风速呢，来到了每秒大概是48或者是49公尺左右，所以等于是说呢，它是一个中台前段班、中台上线的姿态来侵袭我们台湾，加上它的7级风暴风半径，大家可以看到它非常的圆，也非常的胖。有250公里左右，所以呢也提醒大家，几乎到时候呢，暴风圈会笼罩全台，尤其今天要慎防强风豪雨。那最明显的时间就落在今天深夜到明天的清晨。我们再来看看这一次的这个台风的最新消息大家可以看到呢，目前来说时速是稍微转快了一点点。刚刚有提到呢，就是11转15公里的速度，持续往西北西的方向来走。预估最快的话，就在今天晚上深夜的时间就会登陆宜兰或者是北花莲。明天清晨呢，有机会可能是在桃园到新竹这一带出海。所以对于我们来说的影响性呢，当然就是风雨现在已经开始越来越明显了。我们来看到这几天的降雨上面的趋势，尤其在周3、周4这2天大家可以看到，像在西半部各地呢，几乎都是来到紫爆等级像这样的雨量。尤其要特别留意的是山区地区的朋友，像在中南部山区，还有在宜兰山区，那这个雨势呢，非常有机会来到超大豪雨等级的雨量。再加上说，我们04、03地震过后其实都没有像这样的台风或者是特别强烈的降雨，所以呢，这个雨势下来，非常有机会可能会造成一些坍方或是土石流发生的状况，也提醒山区的朋友一定要特别留意一下。我们再来看看现在的总雨量预估刚刚有提到呢，包含上在中南部的山区，非常有机会来到超大豪雨等级的雨量，所以光是在中南部的山区累积的总雨量预估最多有机会是来到了1000到1100毫米，尤其是在宜兰山区，也非常有机会呢，总雨量是上看到了1000到1100毫米左右。那至于在风力上面，我们来看呢，因为非常有机会可能是在今天晚上或是在今天深夜，它会登陆宜兰嘛，所以呢，尤其是东北部地区朋友，大家就要特别留意了。当有机会呢，像在宜兰今天晚上的平均阵风，有机会呢是上看到7到9级左右那在绿岛兰屿来说的话呢，尤其像是在兰屿，气象局呢有侦测到大概是11级的强阵风。那也提醒大家，尤其今天越晚，像这样的风力还有雨势就会开始越来越明显。那长浪的讯息，我们也来看一下。现在来说的话呢，在东半部地区的海面有侦测到3到4米左右的浪高。那也提醒大家，尤其今天开始呢，到礼拜5的时间，沿海作业要尽量避免一下，因为呢，包含像是在我们附近的沿海各地都有机会会出现长浪。所以我们也最后帮您统整一下，它影响到我们的最新时程。目
目前来看的话，再度提醒大家，它的暴风圈呐，已经在今天凌晨2点钟就已经碰触到我们的陆地了。预估最快的话呢，就在今天晚上到今天深夜的时间，它的中心就有机会登陆宜兰或者是北花莲。预估最快的话，也是要到明天的凌晨或者是明天的上半天，它的中心呢才有可能会出海。所以影响我们最剧烈的时间就在今明这2天呢。那礼拜5的话，虽然说它远离了，但是还是会引进西南风，所以是中南部朋友要严防强风豪雨的发生。请把神镜头交还棚内。好，今天一整天务必严加戒备，因为凯米台风的暴风圈它已经触陆了。气象署今天也有最新的说明。目前的路径来看的话，大致还是朝向宜兰这边的宜兰跟花莲的交界来前进了。但是我们其实可以从不管是云图也好，或是雷达回波图也好，其实可以看到台风在行进的过程当中都会有一些摆荡的现象，而且随着台风更靠近陆地，那这个摆荡的现象可能会更明显，甚至我们不排除当中会有打转的情形了。所以台风虽然是逐渐的往宜兰这个方向前进，但是我们也不排除，它可能有往南稍微偏一点点，因此可能对花莲这边的话，可能也会有影响。那依照目前的风雨预报的话，在宜兰这边在今天入夜之后，阵风可能会达到14级啊，所以在台风核心准备要接近的时候，可能在今天入夜会达到台风强风告警的标准。但是我们要提醒的，因为台风它是一个南北，可能会有些南北摆荡，所以包括在花莲，尤其是北花莲的民众也要特别留意，台风它未来的路径的变化。今天在暴风圈逐渐的进入台湾陆地的时候，刚开始的风向是比较偏向于东北风啊，因此是以北部跟东北部还有包括花莲这边雨势呢会比较明显的转强。而到了今天下半天开始，随着台风进一步的靠近，偏西风也会让中南部地区的降雨也会明显的增强啊，所以在今天下半天开始，中部跟南部风雨也是会变得比较强一点。到了今天深夜，台风登陆了之后，预计会是全台湾风雨最大的时候。我们可以看到，几乎全台都有大雨或豪雨等级的降雨出现了。那这个状况会一直持续到25号白天，明天白天。那到26号台风远离之后，因为后续还有一些外围环流的影响，中部跟南部一直持续到26号，还是有局部性大雨或豪雨发生的可能。而台风通过期间，包括澎湖、金门跟马祖也可能会有大雨或也有可能有大雨出现的几率，所以要请台湾、澎湖、金门、马祖的民众要特别的注意。好，我们持续在花莲为您掌握凯米台风的最新资讯。我们现在人所在的位置在花莲的北滨公园，大家应该可以感受到哦，整个现场已经开始下起了大雨。但是呢，其实在5分钟之前，这边其实是几乎完全没有雨的，而且可以感觉到整个风势是越来越强劲。可见呢，在整个台风的暴风圈已经接触陆地之后，这个宜花东当然就是首当其冲，所以间歇性的雨势接下来只会影响的越来越剧烈，而且最集中都主要在下半天，所以大家千万不要看说，好像没有下雨就出来在外面随便乱跑。那讲回来，我们在北滨公园这边，其实过去啊有非常多的冲浪客都会在这边移动，那这边的冲浪店其实也都非常多。但是呢，因为今天台风天的关系，所以呢可以看到现场哦是完全没有游客的，冲浪店也都没开。那在我后方呢，更已经拉起了这个黄色的警戒线。这个警戒线呢，其实从昨天就已经拉起了。那今天海巡人员又再重新拉了一次，就是担心说呢，像在风雨这么大的状况下，如果还有民众跨越封锁线要去观浪的话，是会有罚则的。那我们往海面上一看哦，其实今天的海象可以说是非常非常的糟哦。大家可以看到，其实远方呢有一个灯塔，红色的灯塔，但现在呢几乎整个能见度是很低，是几乎完全看不到，只看得到50%左右哦。那整个雨一直下的状况之下呢，整个海面上啊，这个雨水、这个海水呢，其实也都是非常的这个暗淡的哦。那可以看到这海浪呢是不断的这个拍击整个防波堤的部分。那其实按照这中央气象署今天的预估哦，预计这个浪高呢，目前大概是有7米左右。那之后随着这个台风越来越影响到台湾，可能就会掀起10米的巨浪。稍早，其实我们在岸边也都有观察到海巡人员呢是有在岸边，我们从七星潭到这个北滨公园的路上呢，都有这个海巡人员在岸边来进行劝离
迎民众的动作。不过呢，按照他们的说法，因为今天放台风假的关系，加上说大家应该都也觉得说这个台风的影响非常剧烈，所以目前是没有看到有民众是出来观浪，或者是有出来进行跨越的这个动作。那其实如果民众出来观浪的话，在这个封锁线之外，他们也不会去劝离，但是也是要提醒大家，现在这个台风影响这么剧烈的状况下，我们非必要还是不要往山区还有海边移动。尤其今天早上在花莲又发生了轻微的地震，大家应该都了解之前在04、03大地震之后，整个花莲的这个地质的状况是非常土石是非常松动的，所以大家也都很担心说这一次的台风加上先前的地震，会不会又替花莲带来了另外一波的灾情？那另一方面，交通资讯也要带您来关心了。目前呢，苏花公路是已经进行了封闭，而且在台铁的部分呢，东部干线对号列车还有区间车是已经停驶的状况。那如果你要从花莲往台东，在中午以前也都是停驶的状况。所以民众呢，如果真的一定要出门要搭乘交通工具的话，也要注意防台措施，一定要做好。好，直播各位观众，目前我们在的地方呢是文化大学阳明山的周边。那受到凯米台风的影响呢，目前整个山上的雨势跟风势都有越来越严重的状况。可以看到呢，你看路面呢都有非常多的雨水，那那个路边的树呢也是被吹得非常的厉害，但是呢人潮也有越来越少的状况，因为目前呢整个双北市都是宣布停班停课的状况，也因此呢附近其实没有什么人，然后呢学生也没有来上课。但附近呢的商家其实都是像这样铁门深锁的状况。那附近的居民如果要吃东西的话呢，其实也只有超商还有一些连锁素食业者有营业。不过我们很特别的发现呢，这里有一家营业30多年的早餐店，他们今天呢竟然一早6点就开门来营业了，而且还有不少的在地居民都有来这边买早餐。那我马上来问一下老板，你今天为什么还是会开业啊？缺钱。缺钱是不是？对。那今天大概几点就已经开始准备？大概5点左右吧。5点。那你觉得今天生意状况怎么样？比平常差一些。还有比较差一些。对，比较差一点。那来买的大部分都是认识的熟客嘛？附近都有。也有学生。学生没有了，比较少了。比较少。因为都没有都回家，暑假回家了。那今天的备货状况怎么样？比平常少一些啊。比平常少一些。明天会营业吗？明天应该也都会啦。因为我很缺钱了。OK。谢谢老板，谢谢老板。好的，我们可以看到呢，老板呢其实非常的认真，然后就算是台风天呢，都还是会来营业。不过他们也说呢，今天的营业时间会稍微缩短，大概到早上9点多10点的时候呢，就会来打烊休息了。那明天的状况也会一样。那目前呢，是我们在阳明山文化大学周边为你掌握的最新情。天空下起阵阵细雨，远方的山坡地中间光秃秃一片。这里是花莲县秀林乡富士村，受到04、03大地震影响，原本已经松动的土石，就怕这回凯米台风来袭，再次造成土石坍塌。怕下雨，像这样没有下雨后。晒太阳也是会落石。平常光是没有下雨，就能在住家后方的山边听到落石声。秀林公所已经开始规划设计250公尺长、高3公尺的挡土墙，但台风就在家门前，只好先预防性撤村。公所挨家挨户拜访撤村，就怕大雨造成土石流意外。往南边走，木瓜溪沿岸在04、03强震后被震出一个超大的堰塞湖，蓄水量相当于226个标准游泳池，就怕台风带来的强阵雨造成溃堤，溪水将抬升约53到60公分，下游同门及万荣部落恐怕被水淹过。假设整个溃坝的话，因为一下来的话，因为离我们人寿桥将近快20公里。那首当其冲的是那个龙建，而花莲的池南富源国家森林园区、林田山文化园区、大农大富森园区，同样因应台风来袭，全都严阵以待，实施预警性封闭。23号早上的8点钟，针对我们所辖的一个步道，就已经先有预警性的封闭了。县府预先启动防灾应变机制，持续监控台风动向，尽量降低强阵豪雨所带来的伤害。基金市场内水淹过脚踝，民众只能涉水买菜。
市场内外低洼地区变成浅水池，碰上年度大潮，高雄旗津海水倒灌，民众也担心台风会加剧影响。台风来也是会涨，真的会涨啊！台风来可能我们就没有来做生意了。大台风啊，大台风就要预防啊。屏东东港清晨也出现海水倒灌。东港地区连淹4天，民众只能涉水通行，除了马路淹水，就连住家也淹，骑车出门还会熄火。都把出去莫打人定呀。哦，你有强调就对啊。对啊。最着急的。对啦，就定呀。这个问题哦。因为台风影响，往返小琉球船班24、25号停航，回程人潮挤满码头，不少游客改变行程，只说扫兴。3天2夜，因为那个台风要来了，3次没有船了，所以我们都提早回来。都提早回来？对啊。那会不会很扫兴啊？超级扫兴的。小琉球海岸边插起红旗，禁止下水；恒春后壁湖沙滩封闭，红旗警戒。海边沙滩上空无一人。尽管如此，还是有游客台风前夕入住恒春。我既定的行程啊，既定行程啊。第3个月前的讲好啊。室内设施也在胜利。哎呀。你们要登记这个，登记那个。对，你们要写契约书。气象署发布路上警报，屏东雾台山区实施入山管制，禁止游客上山通行。就怕台风肆虐，瞬间强风造成路树倒塌。屏东市公所派员四处修整，做好防范。凯米台风来势汹汹，南台湾逐渐出现雨势，各地做好防台措施。